现在去找利昂和塞德勒。这次又想要谁的命？我还是塞德勒？那就看你的了。计划有变。当然，想拒绝也可以。就凭你那把破枪？有意思。我怎么一点都不意外？谢谢你帮我招呼朋友。还是找条别的路去教堂吧。找到你了，塞德。